我认为它有三个意义在里面。第一个，我们叫做后勤补给能力，因为后勤补给保修在这一方面，这个航母靠进去了，它的一些相关的后勤的整补作业，我们看了一艘军舰哦，里面的整个系统都是非常复杂杂的嘞，它推进系统、战力系统、火控系统、那个电站系统太多了，航空母舰那它整个是靠过去在那边做这些后勤补给保修这方面的能量，表示这方面它要建制。航空母舰毕竟是大型的军舰，辽宁号55000公吨，山东号80000公吨呢，你看它里面的这些后勤保级补修，它的油量，它是不是核动力的，不是核推进的，完全是这航海用油，加上它里面的航空用油，这个都是补给保修能量要出来。航海用油一烧是一抓加8000公吨呢进去，那不得了，那还加上航空用油也要算呐、啊，还包括这些武器弹药，所以后勤补给保修能力在南海海南的三亚湾，那表示这个能量是很强的了。两艘同时能够，两艘同时整补，不是两艘接替整补，同时整补的量要更大。接替整补一艘一艘来，也是两艘没错，但是你有先后次第，但是它同时整补就不一样了。第二个是岸勤能力，岸上勤务。哎，这个关键它整个的码头后续的仓储作业，整个岸上勤务、岸勤作业能力，那整个的管制是很能力要很强的。要不是光这两艘哎，你也包括了我们讲的动51B， 还有。这个动52也在里面啊，只是在旁边而已。那换句话说，它的整个的这个整个运作，你光这些海事人员，在船上人员就将近10000人呢。那路上有多少人？你想一想，它的饮水、它的食物，它是这个都是，它不是说只补充这个三两天一两个礼拜，一补充一个月的嘞。换句话说，它岸上勤务作业，这我们讲的岸勤作业，能够有条不紊，而且啊，这种各种岸勤作业各种性质都不一样。这都是有它的特殊性，也有它的不相容性。航母是航母，作战舰是作战舰，也有它的不相，有它的相容性，也有它的不相容性。这岸上勤务作业的复杂度，不是我们一般人所能够想象的。我认为这是第二个能力。第三个，我认为它的统整能力，统整能力就是它管理的能力。你那么多人同时在这个码头里面晃来晃去，有飞行人员，因为它舰载机飞行员呐、啊，还有直升机飞行员，还有修护人员。太多，你要怎么去统整？你要怎么管？有条不紊哦，你不要忽然有人掉到水里面落人员落水哦，都不一样的，怎么样去管理？在这个，而且它靠港又不是靠港一两天，靠港可能就靠港一两个礼拜、半个月整补啊，那这个怎么人家管理10000多人在这个地方呢？那它的统整能力、它的管理能力、内部管理能力，甚至它的纪律的要求，你说，而且我们讲的也不是光是男生，还有女的嘞，那男男女女上上的老老少少，大的都是军人。有空勤的，有空勤又分成定翼机，还有旋翼机，这个电还有预警机，就是空中管理，我们叫空中管制机啊，那么多，太多太复杂，所以我们讲到统整能力要出来，统整能力出来的内部管理，包含它的纪律的要求都要出来，所以他认为这个展现的是同时在这边做整补，同时运作，而不是接替运作，能力就展现出来了，那将来。我们看到第一个同框的，那刚开始的时候，也主持人有讲，那他刚开始的时候出这个下水的时候有同框啊，那下水不一样，还没有完成初级作战能力，对，那个简单，那个单纯，现在两艘都已经完成全战备了，这个时候跟当初的下水的能量所负责的这后勤补保的能量是截然不同的，而且他这个下水的基地是不是并不在这边，在辽宁，那这个是在他这个是。在海南，这就完全不一样，而且它具有这种能量，它展现给大家看。这个后勤就是战力，因为刚才帅将军讲，后勤就是战力，打仗打的是后勤，有了后勤才能够发挥火力啊，那才能够达成战力啊，它的逻辑的相关是这个样子。我问一下帅将军哦，这个双航舰的战斗群一旦成型之后，它的威力可怕到底在哪里？那对于台湾来说，我们会不会很担心说这个是2024联合利剑 B 即将要做准备？不是，这第一个我先讲，张将军讲这么多，第一次搞这个，这叫混乱中间找纪律，因为你以前没做过，一定是乱嘛，乱里面要怎么样整出一个纪律，这就是一个模式的建立。那今天在海南可以找，将来在胶州湾是不是在青岛，它同样要建立，要不然这个要在面临大型作战的时候，这种后勤
一定要快。你看过那个 F1 赛车没有？那车子一停，加油加气，按秒算，战争就是这样。第二个，双航母，双航母不是拿来对台湾的。如果太平洋里面来了美国的双航母，要来干预台湾的这个防卫作战的话，他的双航母就出去了。那这个就是说，因为你有双航母，再加上护卫舰零五大驱，在超过巨子线以北、以西的话，还可以有一战的能力。这就是建立中远洋作战的。以前是靠近洋嘛，现在既然是蓝水海军，那是不是要扩大到夏威夷周边？我也有展示我力量的机会。那双航母的战斗力就够了，单的带的舰载机数量少。双航母的话，再加上那个叫做两栖登陆舰也可以带飞机的话，那就变成一个准航母，就是三航母的战斗机，这个战力就强了。为什么我讲对台湾没有什么太大功能？因为台湾的武力，中国大陆的武力作战里面有一艘航母在我们台东外海，就防止我海军的外逃，这个苏泊。那么另外一艘也都是负责北边跟南边的美国的航母进来来干预这件事情，它是也是巨子作战里面的战斗力的一环。我觉得它目前的目标还是在巨子战斗里面，航母可以扩散在飞弹的射程以外，空中打击力量再向前延伸。大家都不懂为什么战力要往前延伸呢？我拿陆军一个很简单的一个例子哈，我们以前溜溜火箭弹只能打300公尺、400公尺，那为什么要买陀式飞弹打3000呢？后来又希望能够打得更远呢？因为你敌人冲上来的时候，你射距短的武器只能打一次，人家就冲到面前了。如果3000，我还容易换弹，又可以打第二次，又可以消灭一个，一样的。如果在大国海战里面，它能够在巨子线以北再延伸战力的话，我一方面可以迟滞你的前进速度，二面加速我的准备，第三个摆好阵势做最终的决战。所以战力往前延伸，它有战略上的好处。第一个，我可以迟滞你的速度，让你不能按着目标到达，打乱你的阵型。第二个，你再进来，我有第二次决战。第二次决战里面，可能中共的飞机、陆基的飞机、陆上的飞弹就加入，这个时候你就可能承受不住，你越靠近，你的损伤越大。这就是美国为什么对台湾出兵很多次顾虑，因为中共的这个拦截的力量越来越强，打击的范围越来越远。这就是中美之间现在保持不爆发战争的很重要因素。我想问一下这个帅将军有人说这个损管抢修互助非常的重要，因为呢，就是说在这个毁损的时候，只有航舰间的这个损管队可以互相帮忙。过去好像只有在这个美军可以做到，那现在呢，这个演练其实就是非常重要。对，我刚刚不是讲吗？在泊码头的时候，在混乱里面找出秩序嘛。对，什么意思呢？第一次做嘛，这个不对了，那个不对了。他就要从这里面找出它的规律。第二个损管，因为航母有很多零件是差不多的，每个船都有带备份的。你不信问他，英国以前的那个木头帆船上面还带了铜匠，带了木匠干嘛？修船、修盔，还有帆布的裁缝一样的缝纫师。就是说你战备里面除了自己作战要用的东西以外，零副料件都有备料。如果你备料被损坏了，那就是有舰来给你支援。对，因为船上一定带了有很多备份的东西，没有说是只有单一的一套，那不可能的。所以我讲这个码头这次作业对他来讲是一个很重要的示范，找出这种事情的规律，找出后面修订的办法，跟训练自己案情人员、船上人员怎么样能够像 F1 赛车一样。因为停港的时候就是危险的时候，因为你不动嘛，对不对？那赛车是分秒必争嘛。我常常勉励我们那个阿帕奇，那个每次在我们立法委员面表演那个加油挂弹，我说你那真是鬼扯了，那个兵走了100公尺挂个弹，我说你一定要像赛车一样加气加油，他们空军还要加电吧，是吧？对对，启动。所以这些东西啊，
我的看法就是混乱里面找秩序。嗯，这也是以后不只是海南码头了，这个山东渤海湾了，这个各个可能靠谱的船都要建立同样的东西。你不可能没有在做防晒吧？抗老第一步就是防晒很重要。我知道很多人会说，可是擦起来黏黏的不舒服，那你一定要试试看一针推荐的中天严选 KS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365天给你最好的保护，50加让你清爽不黏腻，吸收非常的快。一定要记得一针推荐，到我们的快点购网站上输入我们主播的推荐代码，让你有更多折扣优惠。朋友都知道我是很挑剔的。防晒乳我选 KS 皇家呵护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因为它有媲美蓝光神盾的乍藻植萃，保护我在阳光下延缓肌肤老化，维持青春弹力，可以防御工作环境里的3C 商品各种光源对肌肤的伤害，擦起来清爽不黏腻。我特别喜欢它做到海洋友善，365天天天抗光抗老化是我的保养日常。你呢？呵护您，呵护全家人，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 抗光清爽高防晒凝露。